我花500块自己做了一个悬浮床，已经入住大半年了，确实挺结实，在上面运动也没什么响声，但我还是决定要把它换了，因为我发现我老公最近睡觉打呼噜，可能是姿势不对。我说要不就换床，要不就换它，给他吓得赶紧整回来一个电动床。哎，你别说，它看起来还真挺简洁，不像之前那个有点笨重。钢架的主体是合金钢，一点也不用担心发出噪音影响睡眠。床板表面包覆的是有机棉，没有经过任何化学处理，就是本来的颜色。内部包覆了满满的生物基纤维，有效减少升降噪音的同时，还能吸湿除湿。当然了，电动床的主要功能都在遥控器上，开启零重力模式可以降低重力的感受，尽快入睡。平时在家里看投影的时候，把背部升起来，可以把腰支撑得很好，妥妥的高配版的家庭医院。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单独控制后背和腿部的高低。我老公买它就是为了不打鼾，这回有了这个床，估计就不用换它了。特别好的是，它和床垫一样，都有101天的免费试睡，这个可以放心的买回家试试。主卧有一张这么舒服的床，每天都想早点洗洗睡了。